近日，在江苏常州，一架双座轻型直升机在低空试飞中遇到故障，坠地后尾梁断裂，但未熄火，致使机身剧烈摇晃，将左侧成员甩出，猛烈撞击地面。在危急关头，如果你坐在右座，该如何化险为夷呢？有人说应立即拧动总距杆上的油门手柄，让发动机受油减速，但也有人指出，还不如把油门开大，使旋翼尽快提速，能更快消除震动。据说这就是民间采用的头疼拿棍敲，眼疼抹辣椒的以夷制夷偏方，并且这个偏方还能为年轻人拍拖约会带来意想不到的好处。那么这个以夷制夷的方法到底是什么原理呢？正在疑惑间，空中传来嗡嗡的啸叫声，竟然是一架直升机尾桨失效不停转圈，飞行员慌忙下压总距杆，将旋翼扭转成副螺距，打算自旋降落，但高度不足，旋翼还未被风力加速就拍在地上，起落架和尾梁应声折断，旋翼的桨夹也在冲击下脱槽移位，使桨盘重心偏离圆心，导致强大的离心力不断推动机身倾斜，变成桨盘的圆心在重心内侧同步画圆。如按照以夷制夷的方法开大油门，将桨盘转速提高到和整机固有振动频率相同，发现圆心公转相对重心滞后了90度，二者速度方向变成垂直，此时能量传输效率和振幅达到最大，机身开始剧烈共振，继续拧大油门，让桨盘转速远超整机固有频率，发现圆心公转的相位滞后角扩大到180度，和重心的速度方向相反，造成圆心轨迹收缩成较小的同心圆，桨盘围绕机体的总质心自动定心旋转，由于圆心半径缩小，机身抖动瞬间减弱，这就是转子动力学里的偏心不平衡多自由度强迫振动响应规律。说人话就是直升机坠地时，桨盘正处于共振转速，其圆心公转相位滞后90度，导致机身狂抖，就算当即收油门，它还会继续孤勇半天，倒不如拧大油门，让桨盘转速远超整机固有频率，进入超共振阶段，使圆心公转相位滞后180度，这样桨盘的圆心就会绕着距离很近的整机总质心旋转，于是进入平稳的自动定心状态。所以加大油门能在更短时间内抑制抖动，化解危机。如果用振动学理论来描述上述过程，可抽象为这个偏心激励下的系统相位差方程，其中 phi 代表桨盘圆心公转的相位滞后角，兰姆达代表桨盘转速和整机固有频率的比值，泽塔代表阻尼比。但它有啥用呢？假如某天你带个妹子开车上高速，恰好轮胎的配重块意外脱落引起车身抖动，那么该方程就可为君排忧解难。当汽车在时速80公里以下低速行驶时，方程对应的兰姆达远小于1，此时车轮圆心和重心同步公转，轮子离心力会被悬挂弹簧的刚度抵消，使车里基本无感，所以将此时的低速阶段称为刚度控制区。而时速增加到100到120公里时，方程里兰姆达约等于1，导致圆心公转滞后约90度，和重心速度垂直，能量传输效率最高，振幅最大，因此时速110左右，可感到车身共振抖动。此时轮胎圆心公转受阻尼力约束，因此将共振阶段称为阻尼控制区。再提速超过150，则兰姆达远大于1，进入超共振阶段，轮胎圆心公转滞后180度，和重心速度相反。此时轮子跳动频率超过悬挂弹簧响应极限，高速的车轮被惯性力约束，使圆心绕着几乎静止的重心旋转，就像前面分析的直升机桨盘一样，达到自动定心，让车内感觉抖动减轻。在这个超共振阶段，由于车轮被惯性力主导，所以称为惯性控制区。根据这一原理，当您带着妹子飙车，不巧轮胎的配重块脱落，就可通过方程来确定车速，从而将抖动丝滑化解，顺便收获一波妹子崇拜的目光。